你好，奶奶，要一份海鲜炒面。好，来多少钱一份呀，15个20，哦，那要15的。一个哈。哦，这是虾哈。这虾，这个虾好吃啊，肉要不要？啊，要都要都吃。都要哈。瘦肉。啊，还有瘦肉呢。这是什么鱼啊？这个英波鱼。口红灯一直闪，像眨眼的小太阳。乌云还记得大概，云在头上吹不散。角色手里面有棉花糖，什么烦恼不？这就是面哈。既然事物一定要转弯，这是酱油哈。这好了哈，奶奶。揉揉疲惫的眼睛，静下来看一看美好。好了哈，奶奶。分量好足，好好吃。